点远。口水很多哎、欸，干他现在缺水状态，哪来那么多水啊？尿吧，尿。他讲你尿，不是我尿。哥哥，快补个补上来。这个。哎，又来了。哇，他尿那么大管。好了，那还不是会挂啊？足迹在哪？大你妈！有、哦，捡到一个，捡到一个，削了。哦，还在后面。哦，可以撞啊！哎，可以撞。哦，它直接飞起来。啊，中到！有哦，有。好，这边呢？还有一次。来了。撞墙。好，撞。啊，那人快，刚才快要走了。闪光弹预备。死了。Yeah。尴尬，尴尬，尴尬！挖出了两个什么东西？现在到底叫不叫出力障面镜啊？算是随机，叫不出来吧？不是说随机？随机的啊，七等随机啊，只有冰原地形才是那个啊，固定是100%哦。所以现在是叫得出来的。因为我还没有看过力战灭镜，加一，我也没看过啊。都妈说极低几率，是，就跟抽卡一样，几率。什么零点七趴是不是？说不定更低啊。我不需要 SP。我去厕所一下。
小林安安。元飞龙。啊，有救元飞啦。啊，等下屋顶有首播欸。还是我离开你们打。你要首播？对呀、啊，都是开车的记录，剪成精华。好吧，我回来了。还是就直接出去？出去吧，而且快没耐力了，不是吗？可惜他要跑了，我要走了。好，走。没有，而且等一下有首播啊。对吼。就边陪他们看，边收台。而且我的今天换一间看痘痘的医生。哦。然后就问了很多问题。请问你工作是什么？然后就讲我是做游戏影片的。那你几点睡觉勒？我说不一定，很乱。因为我每次跟我的病人说一定要作息正常啦，那你这样身体才会调养得好啦。我说真的没办法。那你要给自己安排一个时间，然后你要准时睡觉。我说好干好难。听起来好屁话、喔。听起来是干话。是啊，可是这是真的，他讲的是实话。我知道啊，我说没办法。就突然讲什么。油脂大的饼干、巧克力什么，讲了一大堆都有，起码有16样吧。什么油脂大的、辣的、刺激性食物，然后饼干、巧克力、蛋糕，什么就讲一大堆。最忌讳的就是油的跟炸的，还有那个辣的啊。炸的、油的、辣的、甜的，你大概什么都不能吃。对，我只能吃屎啊。每次。客人来问我，我也是这样跟他讲，就是有的炸的、甜的、辣的。你会，你不会帮我看诊哦？靠，我又没有看到你是怎样长痘痘啊？长痘痘就那几样要注意啊，你又没办法达成。Hello， 花豆。那你要帮我用偏方达成啊？那就来个还我票票权啊！直接把痘痘挤打爆吗？怎么样？还我飘飘拳这个主意如何？还行，差评。差评是不是？那就没办法。然后说理论上啦，那就是尽量不要有长期宿便啊，然后多喝水啊，多吃蔬果啊。我说我都有啊。那你平均排便多久一次？我现在吃饭哦。平均排便都是说，最近是两三天。我不要听最近，你这样子我很难帮你诊断。我说好啦，这一个礼拜水喝比较多，然后蔬果也比较有吃，所以是两三天。然后就说那之前呢，我说大概四五天吧。好，我觉得那个医生很为难。你没办法、啊，那我就这样啊。超级尴尬，就难瞧啊！作息没办法正常啊，没办法，你这种行业的就是这样。对啊，好啦，我要点开我的，点开我们的周一轻松生存，好啦，记得注册啦。好了，有多少？53人，53人里面有几个在聊天室的？我还在开台，还没关。啊，怎么已经有两个不喜欢了？来哦，一起来看台哦。
老实说，每个都能。对啊，因为每个都是讲，都讲一样的，我也知道啊啊，但是就是没办法做到。哎呦，开始了。我觉得你们有在看看这个的，就看要不要影片声音调低一点的吧，或是实况声音调低一点，选一个。晚上会补到八点半，会迟来先看精华，可以啦，反正就把精彩的剪给你们看啊！靠腰，这个人不在聊天室。好啦，我要吃中餐了。我想要轻松生存，都剪都用手播，那其他就是一般播而已。因为我觉得军中生存比较好笑，可以跟你们一起笑。啊，平时那些精华就随便。我觉得前面这两分钟真的觉得等的有点久哎。所以下次调早一点，没有，他只能整点15分、30分、45分，每15分钟调一次啦，不能设个什么4:58这种，很北七。要被屏障吗？你不要屏障两个，有屏障哦，老鹰都在上面了，骗你啊，骗人！骗人再骗他，被老鹰咬死了吧？我刚好看到老鹰在吃啊！哇，那个老鹰老鼠，对呀、哦，你有看到那个烤鸡吗？在那，好啦，过去了。拜，来，我怎么来就敢拜。哦、oh ，他走错地方，走错地方了，你走错地方了。刚来就拜，我想说上去拜，想在等我，是不是想耍我？你走错了。好了，开了。这言辞好违，所以是要带剑才去谈谈家吗？嗯、真的对，我的剑才是一把斧头，可以吗？不行，可以啊！你已经想过多少次了，只可加不可拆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陨月绝对不是破坏，它绝对是用木头，然后按右键。好特别哦，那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啦。对啊，不是破坏，我可以戴岩浆。好，杰克，你知道吗？这笔账我会急着。不要、啊，不是啊，你最会出这种主意了嘛？没关系，我们就来比，我们就来比谁会出这种主意。我就在旁边的树上看你们弄就好了。啊，我只有石头哎、欸，只有岩浆桶哎、欸。岩浆桶。嗯，我跟你讲，你们这个半小时的所作所为，我会永远记一辈子。虽然我不是天什么做的，我是水什么做的，但是我还是记一辈子的啦。熊猫是水做的，是水做的，是我会永远记得。想让团团记得吧，赶快出去建筑咯。那小雨在干嘛？我想要去挖子，用沙子。他想要用玻璃吧？我要去挖沙子、啊。那给你们三个了哦。好。哎、欸，其实我在想啊，嘿，这样子站到晚上我会不会被射啊？我是不是要包一下自己？我去包一下自己好了，好危险，而且已经要晚上了啊！要晚上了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包一下。这样子啊。哈超棒、欸。我觉得我们可以盖个一乐拉面店呢、欸。伊勒拉面吗？哎、欸，伊勒拉面这里不像，这太大了。你们要找伊勒，好棒、哦！伊勒自己做的伊勒拉面店。伊勒啦，拜拜！我知道伊兰呐、啊，伊勒你不知道？我想吃，哎、欸，我知道伊勒啊，可恶！我其实也没吃过。伊勒什么？伊勒是那个
最近哈记名人中毒啦，哦，看到名人吃那个拉面很开心，他也很想吃。我只知道伊人啦，我想说伊人什么？等一下，居然有人说是我在囚禁他们盖房子，不是反过来啦，反啦，他囚禁我们，这是反啦，是我很囚禁他，很卖劳力，是他们在我的房子里玩啊，我是便宜老公，便宜老公没收钱的。过来，没有说被打人嘛，对不对？没有说被打人嘛，对不对？你们这样子，没盖房子，但是我不能动你们东西，但是我可以打你们嘛，对不对？怪老板很闪啊！你看，铁饭公头，团团在打哈基，这边超闪，打你！天哪，快给我坐，坐起来！等一下，我刚脚很棒，等一下我要这么巧了，瞧好了，耶！干嘛？为什么要打我？我你把怪物引过来耶！没有，我帮你清怪耶！清怪啊！你看我多可怜，我只能吃腐肉，我超可怜。哎呦哎呦，你们有客人喽！拉面店还没好，客人就来了，还没卖的，还没好啦！哇，还没开门呢，太瞎啦！人家搞不好是原物料商，有没有？送东西，送东西来的。然后你拿走他的材料，然后就把他打死。感谢校院的15颗星，常常来问工伤，就被打死。真的被打死，问工伤被打死。不行，真的越讲越像，你们根本就在全能住宅改造王。要，我是为了要在团团家，所以才去挖沙。不然其实小雨没有要挖沙，是不是原本？对啊，我坐在地底下，我挖沙干嘛？我坐在地洞里耶。好像也是哈。对啊，不需要玻璃啊，干嘛？嗯。不要在屋顶一二三的，又有一二三，一二三到底是什么？你看我的影片，看一下我影片就知道了。你是说藏兽师的那个吗？还是藏兽师的另外一部啊？那个频道的第一部影片。居然在卖我？没有，这是帮你保留你的 vlog 人生。没有，不用人生经历，不用了，人生经历。厨房在地下是不是做黑的？你要问他们喽。不是厨房，这是工坊。做黑的，天哪！做黑的，怎么做黑的呢？吃饭送按摩吗？啊！怎么样的按摩？哎，你们这家店生意好好，是这里风水好吗？你看一直来，你没有错啊，一个接一个，滚啊！还没卖呢，走开了。波波，你讲话注意一点哦。波波，你又讲什么？你又要抓什么了？真的是，哦，龙鹰，老鹰，哦，不是哦，抓老鹰，抓大老鹰，老鹰没，今天老鹰没飞出来，没有，因为哎来了啦，大老鹰，我带老鹰来了，大老鹰，老鹰来了啦，老鹰抓老鹰，老鹰嘞，老鹰在那边，老鹰在我这，在鸳鸯家这边，哦，好几家。靠边啊！声音好大哦！等一下，我要有弓箭要去。这件事情我要去看一下，今天有什么任务可以玩好了。烤老鹰。反正我也不能干嘛。哦，这个好酷哦！至少三个人正在看工作台，好啊、哦，其实有点难度。工作台吗？三个人。工作台吗？拍摄。200格高空跳下水桶，点地板无伤落地。好，我要解这个了，反正我现在没事做。然后他躺在那啪啪啪，我要去做这件事情了。伐木场，等一下再来看你们的成品。12层，征求三位玩家，我来拍照，我来分拍照分钱，然后评分对不对？我就对对对对对，一人分一颗要不要？很会做生意哦，哪里？好呀！他们屏障挡住，屏障挡住，我有屏障哦。老鹰都在上面了，骗人啊！骗人了，再骗他，被老鹰咬死了吧？不是，鹰家是不是要线呐？说好的屏障，对不起，我很缺线呐。对，没有缺线，现在什么线？对啦，我很缺线，缺线，每个人都难免有缺线。对，真的，我有成，我有线，对我超缺线的啦。哦，对，所以我需要做大老鹰架一下啊。哦，你怎么了？对，要抚慰一下自己。在哪里啊？哎，等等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干嘛？那个看工作台啊，我帮拍张照。哈哈哈哈哈！拍张照。
我也看。那小雨，缺一个。来，小雨快来啊！那帮我帮你拍照，帮你拍照，来，你上看你们。好，我刚好。来，你们一二三，笑一个。耶耶，太好照了！耶，我们去拿钻石奖励吧。分赃了，一人一颗哦，一人一颗。好赚哦。等等，你等下盖好之后呢，我们其中一个人帮你开始好不好？哦，好，可以啦。你说直接把它砍掉吗？你们打掉，我就可以开始用水桶了。可以，我就可以。加油！谁啦？是谁？我跟你讲好不好？哎，好，你跟我讲。这个吗？对，这个。没有，你用钻石收买人吗？不是我，没有，不是我啊。哦，那是谁？真的沒有，你跟我讲是谁？没有，我没看到。你这个语轮次就是你了。还没想到怎么掰，就是你了。还没想好小时。以我对你的认识，就是你了。以我对你的认识，给我好了。从小看着你长大。哎、欸，对耶，我也算是从小看着哈基的影片长大的。真的，我也是从小，我好像是从大学的时候就在看了。看哇，你还真小啊！高中就在看了。请问我的第一部影片是什么？你的第一部影片是打中介龙，对不对？跟红石口袋的成员一起。可是那个不在我的频道里面。我知道不在你频道，但是我是说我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。我第一次看到是按钮的时候。哦。你是说64吗？对，64个按钮。中位置应该是不会顶到的。杰克，你不要北来，你那个笑声我听出来了。做坏事，你是做坏坏的事情。哎呦，这个好像不错嘞，我这个对不对？你还有吗？你还有吗？放完了。哦、好，那你们可以开始了，来。啊，三二。等一下，可是打掉我失败又要重叠，很麻烦。是，要不要不要打掉啊？没关系，我们就打掉，这样比较刺激啊。等一下，可是这样会浪费你们的30分钟。不会，没关系。我们不在意。那我们现在就剩十几分钟了 ，OK 的 ，OK。哟，你们到底在做什么啦？没有啦，你们一定是盖一堆奇怪的东西。没有，这可以让你更容易放到水。对啊。白痴哦、喔！有看到你们在放那个栅栏啊这个不要乱放啦！你们这奇怪的。好了，我没有材料了。不要哦！没有，我就我们要坑坑洞洞的、啊。不要！来啊，三二一！哎、欸，你们太坏了吧！我说等他崩完啊！对，上去！日成功，恭喜你！哇！你居然一次成功！我没有想到我会一次成功，真的，我没有想到哇塞，好猛啊！我要去领钻石啊！好可怕啊！我们应该在下面放工作台才对的。不要啦，你们！对，哇，忘了，还是繁星最会出这种主意耶！说实在，放什么炸弹？炸弹太弱了，真的。啊，好刺激哦！天哪，这个任务。以我对你的认识，就是你了。以我对你的认识，给我好了。没有，不是我。好啦，那今天就到这边啦，我要先去休息了。那晚上7点就先开那个单人生存，稍微再玩一下。好啦，大家拜拜，我们晚点见咯，今天先到这边啦。不。拜拜。